然后在第63题，他说有一个石头从450公尺高掉下来，那它是静止的掉下来，所以它的初速是0，然后出位置是450。由题目的假设可以知道，出位置它是就位置的函数，假设你地表是0，从地表往上算，这个方向往上是正的，出位置是450，然后出速是0。然后他要问你在时间 t 的时候，就是掉下来某个时间它的高度是多少，也就是他要你求 s of t， 要求这个函数。好，那由物理的概念可以知道，那个位置的微分就是速度，速度微分就是加速度，所以一次速度的一次微分是加速度，那加速度它会是 9.8， 但是要加符号，因为我们往上是正的，因为出位置是这个出位置是450，那个就海拔高度它是正的，所以因为加速度方向相反，所以它是负的 9.8， 所以从这边就可以去算速度函数，它是用反导函数，它是负 9.8t 再加上某个常数 c， 那这个常数它会使得 v0 会是0，所以这个常数 c 它其实就是0，所以这边就省略不做。好，我写这样好了。c 是0。那由速度函数又可以知道，因为位置的微分会等于 v0t， 它等于负的 9.8t， 所以 s of t 它会是负 4.9 t 平方再加上某个常数 c， c1 c2， 然后之后再带初始值，一开始的位置是450，所以 t 等于0的时候 c2 必须要是450。所以题目的要求就算出来了，s of t 它会是负 4.9 t 平方再加450。然后 B 小题是问说什么时候会撞击到地板，那撞击到地板代表那个位置 s of t 要等于0，所以你就去算，假设撞击到地板落下来的时候，它的时间是 t1， 所以是 s of t1 会等于0，去算这个 t1 是多少就可以了。
因为时间是正的，所以 t1 是30%根号5。它后面的解答应该是写成小数的，它约等于 9.58秒。那 C 小题是问说，它撞击到地板的时候，瞬间速度是多少？你就把30%根号5带进去速度函数就好了。所以 C 小题它是算 v of t1。好，然后 D 小题它是说，它并不，如果现在改成这个石头它是被丢下来的，所以它有一个初速度，它并不是静止掉落，它是有初速度往下掉。然后它的初速度是5，就它被人家用速度5，就用5的速度往下丢，那就表示你的 v0 会等于-5，方向是往下，所以是-5。那用 v0 等于-5，再回去算s of t， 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第一小题是要问，如果初速是5往下掉，那它多久会撞击到地板？所以你就是把 v0 改成-5，然后重新跑一次 A 跟 B 两小节就可以了。就跑 A 跟 B 小题。然后这答案算出来，它掉下来的时间，这个比较丑一点，9.8分之根号8845减掉5。好，它第65题它是让你证明就是牛顿力学的某个公式。它是一个物体往上丢，然后它往上丢的时候，它的高度是 s0， 就是它的初位置是 s0， 然后它的初速度是 v0。那让你证明这个式子是对的。那有题目的假设可以知道
就是这边写的速度函数的初始值是 v0 是一个数字，然后位置函数 st 替代0 s0 会是小 s0。然后它的证明其实跟刚刚那题有点像，就是位置微分等于速度，速度微分是小速度。好，然后再利用加速度，不管 t 是多少，它永远是负 9.8， 然后一直往回算就好了。所以速度函数 t 它是负 9.8， 负 9.8t 再加上一个常数 c1， 然后 t 代0它会等于 v0， 所以这个 c1 就是 v0。然后再来是位置函数 ，s of t 它就是这个再去算翻导函数，就是负的 4.9 t 平方加 v0t 再加上某个常数 c2， 然后它 t 代0的时候 s0 它是小 s0， 所以常数 c2 就是 s0， 就在初始值就可以知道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的做法就是对这个式子，这叫第一式，叫第二式。第一式两边平方，然后再利用第二式去做代换，就有这个式子。那这个平方你反过来写，它是 v0 平方减 19.6 v0t 再加上 9.8t 的平方。然后19.6提出来是 v0t 减掉这个会 4.9 t 平方，这样可以吗？ 9.8 平方你提出 9.8 再乘2，所以剩下 4.9， 那这边有负号，所以这边加负号。那你去看这一项 v0t 减 4.9 t 平方就是这里，所以它会是 s of t 减掉 s0， 也就是位移，它是 v0t 19.6 的 st 减 s0。但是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上礼拜跟你们借5分钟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就下课，提早2分钟下课。那有问题的话就来前面问。